泥，跳钢板，来年风调雨又顺。爸爸，爸爸，快跟上！马哈鱼跳龙门，来年风调雨又顺。爸爸，马哈鱼是去生宝宝了吗？嗯，是去产卵的。产卵，产卵就是生宝宝呀，好痒好痒啊！哎，强子，给你的手电筒，谢谢爸爸，太好了，我也有手电筒了。每年乌苏里江在秋风时节聚满了前来产卵的麻哈鱼，这时候江岸上的赫哲族人就会喊达伊麻哈，意思是鱼儿回来了，达伊麻哈也就成了麻哈鱼名字的由来。听众朋友们，今天的节目就到此结束了，再见。99次试验开始。
99次试验，失败。到底是哪错了呀？娘。那。最近怎么老是疑神疑鬼呀？谁？奇怪，后面明明有声音。熊大。你又在家鼓捣啥厉害的伐木机器呀？什么伐木机器？你们听我说，他要说啥呀？肯定是借口。拆！哎，这是大舌头卖给我的特拉的拉斯放大器。大舌头？特拉的拉斯？错，是特斯拉，尼古拉特斯拉。他是谁？他三十岁发明了交流电系统，也是无线电遥控器 X 光设备特斯拉线圈的发明者，一生中有700多项发明专利，其中最伟大的发明就是特斯拉放大器。哇！那这个就是阎立陀。老同学，你想想，有了它，馒头咔嚓变发糕，小鸡蛋咣当变成鸵鸟蛋，小树枝腾腾变成大木柴。我买了。哦，现在你们知道这个不是什么伐木机了吧？原来是这样啊。哎呦、浪费我宝贵的时间。喂，妈，放心吧，秋裤我收到了，已经穿上了。你们也别老惦记着我，自己照顾好自己。啥？我爸要来？爸，爸，你累不累呀？强子，好久不见，爸可想死你喽！哦，对对对，爸从家里啊给你带了好东西，看这个，自个儿做的松花蛋，老大个了，生发剂，哦，还有感冒药。爸，这是给小孩用的。啊？嘿嘿，你小时候吃可管用了，还有别的，洗发水、玉米、手套、磨骨厕纸、刷子，还有水果，还有这个。爸，我把车倒进来，你先歇会儿。好，好，好，去吧，去吧。
今日同饮庆功酒，壮志未酬誓不休，来日方长显身手，干洒热血写春秋。哦哦哦哦哦哦哦强子最喜欢吃我做的菜了。强子，起床了。哇塞，好香啊！回来了，强子。睡了，强子，味道咋样啊？老爸，哎。给我回来，你个小鸡崽子。强子。不在呀。怎么乱成这样啊？哎呦！啷个儿啷，我的第101次试验马上就要开始了。啷个嘞个啷个，爸，你怎么进来了？强子，我正找你呢。
放大器，我的放大器呢？我的放大器，放大器，完了，都炸没了！我的放大器，炸得连渣都不剩了。强子，主要是房间挺乱的，我就想给你收拾收拾。门是开的，哎，那只鸡它跑进来，我跟着它进来的。哎呦，越说越乱了。哦，其实爸是来给你送这个的，你看你还记得这个不？你看强子，我找人给你修好了，咋整的？好了好了，你看啊，保证跟你以前的一模一样。你到底想干嘛？不是，我看你小时候挺喜欢。行了，我小时候喜欢什么？你倒是说呀！好好好，不提小时候。爸，你一个招呼都不打就跑过来，天天就知道扫地、踢球、放风筝、做大乱炖。你心里倒是舒服了，但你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？我讨厌什么，喜欢什么，在意什么，这些你通通都不知道，你就把我的激情给毁了。别再来烦我。陪我妈去吧。什么东西啊？喵，走吧，熊二。都等三天了，还是没鱼。这个时间应该是巴哈鱼回游的时候啊。兄弟，今年俺是吃不上鱼了，看来得练习吃素了。还想吃鱼呀、啊？有人。This is a poem written by Du Mu, a poet from the Tang Dynasty. 远上寒山石径斜，白云深处有人家。Winding up the rocky path in cold mountain fogs, homesteads are built in the. 喂，我正在狗熊林。马哈鱼的洄游河道的确出了问题，我想是电子垃圾造成的。嗯，我找到一些线索，现在去看一下。熊大，这里的风景，你说他咋那么瘦呀？一点都不好看，肯定是吃的太少，饿的。你像啊，这样胖胖的多好看呀！郭东强。熊大熊二，你们给我等着。小熊熊，小螳螂还挺横，我叫你横，叫你横，哼！哎呦，哎呦！郭东强，嗯，不准砍树！哎，保护森林，熊熊要走。受了你们这么多年的照顾，
强哥也该回报你们一下了。哎，让你们见识一下强哥特辣的什么丝，缩小器。正当强哥心灰意冷之际，屁股被扎了一下，视力如放大镜一样的我立刻发现是放大器变小了。原来大舌头给我的不是放大器，而是缩小器。我抽空把大舌头大骂一顿，自己没搞懂的东西还卖给别人。转身准备扔掉机器的时候，发现地上被摔散架的手电筒。说时迟那时快，一道灵光咔嚓一声照亮我的脑海。凭着我比鲁班还出色的制造才华，比特斯拉还异想天开的创造力，我把二九合二为一，噔噔噔噔，强哥改良版，前无古人后无来者，一夫单关万夫莫开，就无敌超级霹雳的缩小器诞生啦！熊大，光头强不会傻了吧？熊大、熊二，你们完蛋了！哎呀！熊大，他想干啥呀？走你！哎，你这……啊？熊大、熊二，你们等我一下啊！就等我一分钟，一分钟就行了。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就不好使呢？走他！真是奇怪了，那……哎，等一下啊！哎，站住！光头强，别跑！站住！大光头，可以，休想逃出俺的熊掌！哎呀，这就尴尬了。糟了，手电筒！光头强，手痒痒了，想砍树了是吧？不是，放开我，快放开我！又变小了！你答应啥呀？俺们才不信你呢！又变小了，真的，危险呐！快放开我！求求你们了，快放开我呀！快放开我！完了。吃饭了，强子。哎，哪儿去了？强子！熊大！这是哪儿啊？地震了！好可爱呀！来，让俺摸摸你的头。奇怪。哎呀，好 Q 好弹呀，真可爱！哎，熊大，你看，
这什么东西啊？郭东强，毛毛，吉吉国王，吉吉国王，吉吉国王，你看我抓到什么了？你看小鸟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顾着玩？要爱护小动物。其实快到了，快换上！醒醒啊，郭德强，醒醒啊！你是不是做了啥？到底咋回事啊？哥，我们被缩小了！完了完了，变小了，变小了！缩小？叫你们放手，放手！你们就是不听。这咋回事？哎呀，好你个光头强，哼，俺知道了，这一切都是幻觉。光头强，你肯定是用了啥高科技手段，让俺们产生了幻觉。哎呀，要把俺们都吓跑，然后你就偷偷地把树都给砍了。相片熊，你还早着呢。这幻觉有点逼真哈。熊二，你不是说这是幻觉吗？有本事你站着别动啊。但是这幻觉也太可怕了。郭德强，还有没有恢复的办法？有，你们帮我引开他，我去找手电筒。好，熊二这边。哦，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来呀，来呀！找到了，熊二，巴拉给巴拉的。找到了，巴拉给巴拉打呼呼，巴拉给巴拉打哈哈，快再找一次就可以变回去了，巴拉给巴拉打，哇，不是吧，又来。哈拉基马达杜巴拉给巴拉达，巴拉给巴拉达，巴拉给巴拉达，哇！
光赐我力量，王冠开光。吉吉国王，王冠好像没有发光。本王的仪式那么标准，怎么可能不发光？怎么可能？不是说好了开光了就会发亮吗？毛毛，肯定是你抓的鸟影响了本王。手电筒！哇！嘿嘿嘿嘿！哎呀！强子，吃饭了。爸，强子，你在哪儿啊？爸，我在这儿，我在这儿呢。爸，爸，熊二，强子，爸，我在这儿，我在这儿呢。爸，你别走啊！我在这儿，我在这儿。光头强，他爸，他爸，爸。强子，强子，你在哪儿啊？爸！全完了。熊大，是幻觉，没错吧？你个大光头，不好好砍树偏要发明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自己变小就算了嘛，还把俺们都变小了，现在连个青蛙都能欺负俺了，哎呀，真是太丢熊了。这个熊二有完没完呢？别理他，他就是饿晕了，待会儿给他找点吃的就好了。光头强，你跟你爸到底是咋了？唉，自从我爸来了之后，我就没睡过一天安稳觉，一大早的就拉我起来锻炼，还给我安排什么相亲。哎，你说我长这么帅还用得着相亲吗？他这一来把我的作息全打乱了，我就想研究我的放大器，还在门上贴了纸条，你说我这里怎么回事？俺实在是不行了，好饿呀。好平整的街口啊，咱们最好绕开这里。嗯，熊二，哎，好香呀，好香呀。巧克力来了。哎，熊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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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没事吧？哪来的小丑？敢闯进我螳螂的领地，还不想活了？算你们运气好，今晚我很忙，没空搭理你们，还不滚！走，快走！光头强，这
叫你横，叫你横。是你？不是我，不是我，别过来！兄弟，没错，就是你这个光头，竟然变这么小，还落我手里，敢欺负老娘，胆肥呀！小小世界也是个江湖。熊二，熊二，这是咋？快趴下！这到底是咋了？这么熟了还给我备份大礼。没错，那在下谢过了。上当了。就料到你会来这招。幸会在下行不更名，坐不改姓，江湖人称蛋壳侠，光头强、熊大、熊二久仰大名。啊，你认识我们？江湖中人在下也是略知一二的，只是诸位怎会落得如此田地？索小气，江湖上居然有此等宝物，想必诸位是遇到麻烦了吧？哎，是啊是啊，你能带我们回家吗？俺们都在这儿晃了大半天了。哎，在下定当鼎力相助。真的？哎，太好了太好了。熊大，我们终于可以回家了。临行前且让在下先品尝一下最爱的巧克力。吃饱了。告辞。哎，等等，大侠请留步，大侠请留步，我家里有巧克力，它白的黑的都有。行侠仗义乃江湖人之本分。没错没错。哎呀，蛋壳侠，你真是侠肝义胆，武艺超群呐、那身手，嘿，好好好，只见白光一闪，迅雷不及掩耳之势，就把那个坏家伙给打趴下了。简直是豪侠大英雄。人家也没有那么厉害的了，在下也是有弱点的。弱点？啥弱点呀？说来惭愧，在下每每看到圆月便会不提也罢。圆月这个大侠别开玩笑了，大侠醒醒啊，你先送我们回去再睡。醒醒醒醒呀，醒醒，都怪你哪壶不开提哪壶。抱歉抱歉，是在下疏忽大意。哎，蛋壳侠，你到底是个啥呀？咋会顶个鸡蛋壳？非也非也，在下是只蝈蝈，这一身可是蜂鸟蛋壳。啥？蜂鸟蛋壳？好酷呀。
开，到我家了。爸，爸，爸，你在哪儿？奇怪，老爸去哪儿了？郭冬行，你看这是啥？老爸的字儿。强子本来想跟你见一面再走的。可是你一整晚都没回来，爸看见你写的字条了。是爸不对，弄坏了你的东西，惹你生气了。哦，对了，饭做好了，搁冰箱里，热了再吃，吃冷饭对胃不好。睡帽给你留下了，你没头发，睡觉容易着凉。少熬夜，早点休息。强子，你好几年都没回家过年了，你妈说想你了。好了，爸走了。你没事吧？老爸被我气走了。光头强，你脚底下还有行字。啊？手电筒你不要，我就带回去了。带回去了？不是吧！大叔，你看起来不开心。别伤心了，大叔，没有过不去的坎。孔子说，桥到船头自然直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没事没事。闺女，那叫船到桥头自然直，而且也不是孔子说的。哦，是这样。闺女啊，你是来旅游的吗？我的名字叫贝斯。我是学生物的，来中国研究马哈鱼。回团结屯的火车只有下午5:10的一趟，这都1点了。郭冬翔，怎么可以追啊？怎么可能？我们都变小了，这么短的时间，我们根本到不了火车站。那咋办呢？啊，完了完了，变不回去了！还这么小，以后可咋通风我们？放心吧。看在巧克力的份上，在下就勉为其难再帮你们一次。是火车站，我们到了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很快就可以恢复成大大的熊二啦！蛋壳侠，多亏你了，没有你，我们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举手之劳。这个巧克力。啥意思？巧克力我包你吃1年。多谢兄台。你不会又像昨晚上一样睡着了吧？熊二，别乱说话。无妨无妨，这个时辰看不见月亮。这可怎么办呀？郭托强，你来开鸽子吧。我吗？这个跟骑驴差不多吧。驾！咋回事呀？驾驾！
我的裙子！大哥，他真会吃！你踩着我了！没人发现我们。咋办呀？难道俺们要一直被挂在这儿呀？哎，真是糟糕，这回真完了，不可能赶得上火车了。好大的蜘蛛啊！救命！救命啊！谁来救救我们呀？谢谢各位大侠。哎，打劫，打劫啊！对，首饰现劫宁汉咖，没有就遭二位麻。你们谁呀？咦，连俺们的大名都没听说过。哎，大哥，他们咋啥都不懂啊？这一看呢，就是乡巴佬。让他们长长见识。说的对，听好了。麻辣队长，瞎说！爽火西嫩，下文。无畏举劝，下扯。过门即斗，下斗。劫富济贫，道义有道。俺们正是麻辣小龙虾。
太搞笑了。大哥，别生气，别生气啊。俺就说俺们不适合打击嘛。不打击那无人机咋办呢？打击他也不是专业的。住口，别笑了，好歹尊重一下俺们的职业。你敢坏俺们的好事，揍他。走。大哥，这咋办呢？只能这样了，饶命啊！饶命啊！饶命啊！俺们渴饮肉手，不好吃啊！不好吃啊！不好吃啊！熊二，快，他们追上来了！速度起来，跑！到了！蛋壳侠，你醒来的真是时候，爱死你了。哎，又想打劫啊？大侠，恕俺们为徒吧。师傅，舒不舒服呀？俺们徒儿四个在打劫之前，那是开过按摩店了，这是俺们独闯嘞。行，二，五。哎，各位大侠，俺也想试试一下按摩。想得美，这是俺们师傅特有的待遇。小气。徒儿们，师傅按按也无妨。中。哎，下面点，下面点。哎呀，左边，左边。二爷，舒不舒服呀？光头强，咋了？是不是担心变不回去？倒也不是。你和令尊关系很差吗？你怎么知道？能、no? 跟你们讲哈、哦，他平时对他爸呀那可凶了、他爸给他做的饭他都嫌不好吃、都被俺们吃了。其实也没有，小的时候我可喜欢我爸了，那时候他对我特别好，自从他当上了伐木队长，再后来，我们就很少说话了。钱，你们要干嘛？各位，不也称道了？哇！这不也称啊，是会到地上世界的必经之地。哇，好大呀！瞎说，我们怎么上去啊？本来呢，俺们麻辣小龙虾有个神奇的宝贝，坐上它就可以一日行千里，畅通无阻，那就是无人机。无人机在哪儿？被苍蝇帮抢走了。他们老大让俺们想办法赎回去，俺们只好去打劫了。这太坏了。他们老大谁啊？他就是人称黄毛恶棍的特靠谱啊。那我们帮你夺回来。说干就干，走。他们追上来了。特靠谱，看上的东西他们也敢要回去，让我追。
不回遥控器。一、二、一，快，该用，顶不住了，大伙锁门了。糟了，该解密。来的猴啊！机器国王有埋伏，快跑！开往环节屯的列车马上就要开车了，糟了！请工作人员停止检票。等一下，等等！危险！要命啊！完了，火车走了，俺变不回去了。熊二，会有办法解决的。爸。这不是我爸的小母鸡吗？小鸡崽子，你别跑了！大爷，火车站内可不能乱跑、啊。你给我回来啊，爸！你要是跑了，我拿啥给强子做好吃的？别跑了！大爷，别跑了！爸，爸，爸！太好了，我爸没走，我们有救了！在前面。害我追了这么久，再跑，我炖了你！哎呦，你等着，我现在就去买蘑菇，快点快点！嗯，吉吉国王找到了偷手电筒的小偷。
跟上。大志，咋办呢？咱们的事儿好像被他知道了。怕啥？咱们现在就去把垃圾倒了，他报警也没用。对对对。手电筒，妈妈上。快跑！这边。急救狗王，不好，中埋伏了，快跑！这城里哪来的野猴子啊？手电筒怎么会在这儿？啊！不要！爸！爸！哎，他爸！爸，你没事吧？强子，你咋在这儿啊？先不说这么多了，我们赶紧走。刚扫完那地，快跑！强子，哪来这么大个大妹子？我的本子，爸，快回来！爸！郭东强，哎，特班，不行，这样追不上，得另想他法。哎，熊大，这不是那个瘦瘦的女孩子吗？大志，我先走了啊，快点跟上！哎，垃圾车，等等！熊二，快过来！哦。爸，你没事吧？我看看。爸，捡那破本子干嘛？你知不知道刚才有多危险？你，爸，你不是走了吗？爸，还有点事没做完。这是咋回事啊？小心强子！手电筒，手电筒应该就在附近。啥？手电筒？没时间跟你解释了。找到了！爸，快跟上！你站到手电筒前面去。哦，好。动了，再来。强子，
爸，爸，娘，爸，爸，娘，爸，爸，爸，娘。说好了要帮我修风筝的，可爸爸又进山了。哼，不修拉倒。爸爸说话不算话，我再也不要理爸爸了，我要跟爸爸绝交。去放风筝，我给你做了个秋千。强子，我们踢球去。要不要去游乐场玩啊？强子，起床了，该睡了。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？我讨厌什么，喜欢什么，在意什么，这些你通通都不知道。别再来烦我，跟我妈去吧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爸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不该那样说你。我不该赶你走，我求求你快回来吧，快回来呀，快回来。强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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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一起踢足球，我们一起放风筝，我们一起去大乱炖。强子，强子，你压着我了。可把我憋坏了。爸！强子，以前是爸不对，没时间陪你。麻烦让让，让让啊！哎，火车马上就要开了，我不走了。大爷，大爷，爸错过了你的童年，不想再错过一次。是这样啊，怪不得有这么大个大妹子。不过强子，
接下来该咋办呢？我们只能碰碰运气，看能不能找到手电筒。哎，这简直是大海捞针呐！强子，这底下是啥河呀？这狗熊岭附近就只有回龙河。糟了，这可是马哈鱼洄游的季节啊！爸，你去哪儿？爸，出什么事了？你看，是马哈鱼，果然是被这些垃圾给堵住了。这到底是谁干的？还没修好，你起来，我修。磨磨唧唧的，这车废水真臭，臭的我睁不开眼睛。哎呀，你赶紧干活，有钱挣还这么啰嗦。这玩意儿能往河里倒？那废水不往河里倒，倒你嘴里啊？啊？他们要往河里倒废水？别废话啊，赶紧干完收工了。嗯，好。这两个臭小子太缺德了。爸，先等一下。就我们现在这样，怎么可能？强子，马哈鱼每年洄游都要经历很多困难，他们就是卯足了劲儿逆流而上，每年树叶变红的时候，他们一定会回到这里。可我们赢不了。强子，有些事不管是输是赢，我们都必须要做。嗯，老爸，我们赶紧行动吧。幸好在车上留了手机，这次一定要抓到你们。这张自拍不错，发个朋友圈。哎呀，刚发就有美女给我留言了，再拍一张。整啥呢？做坏事就不能低调点啊？啊，低调，低调。不是，我也没按呢。破车发啥神经啊！妈呀，这什么东西啊！啊！哎呦！哎呀，总算修好了。这边找，你去那边看看。哦。哎呀！成功了！钥匙呢？哪儿去了？原来掉地上了。啥呀？急！钥匙！欢迎乘坐小鸡特快。大哥侠，快追！还我钥匙！钥匙，不好！这鸡追咱们干嘛呀？你偷他鸡蛋了！说那么多干嘛？金牙，钥匙给我。
熊大、熊二。哦，还没完没了呢，快点的，把钥匙给我交出来，还给我们。想呢？去说里呢？哎呀，看这里。Nice， 还挺上进，警察会来找你们的。Bye。你还摆 pose， 快去捞钥匙，我来摆平这女的。这咋整？你太好了，关红强，你没事儿，对吧？你也没事儿，真是太好了。好了好了，来不及了，快点，天要亮了。这乌漆嘛黑的，上哪儿照？手电筒，居然在这儿！太好了！蛋壳侠，快！好。走开，快走开！真烦人。谁？奇奇国王，哪个更大更亮？给我站住！开门！开门！喂，开门啊！是警察吗？开门！是警察吗？这里有坏人，这没有信号。What？ Come on！ 给我！小鸡，金阳，这女的报警了，快撤！今天走的什么运呢？不是被鸡追，就是被猴子追。上面！往左，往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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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稳住，稳住，稳住！别走，别走，别走！太走运了！Let's go.
别回来了，还真的别回来了，别回来了，别回来了，兄弟，太棒了，俺们都别回来喽，俺再也不用当虫儿喽。强子，我们抓紧时间吧。秋风红了脸颊，四季流转变化，时光笔下的魔法，等枝桠满头白发，离家的人出发，踏上来时的路，给爱回答，一颗心要看过了远方，动牵挂，让你的手牵着我回家，就像小时候一样。马哈鱼跳龙门，白岩风飘雨又顺。刹那，来陪你写下岁月的童话。这世界再大，它不过牵挂，爱不过一句话。我们走过告别，才能珍惜遇见，陪伴。有你等我，这旅途再远也不怕。熊儿，一圈一圈刻画世界。原来每个起点也是脚步的终点。我就说嘛，船到桥头自然直。回到童年，思念留在冬天，念真感谢。爸，今年我们回家过年。才懂牵挂。手牵着我回家，就像小时候一样。回家喽！用每个刹那来陪你写下岁月的童话。这世界再大，它不过牵挂，爱不过一句话。我们走过告别，才能珍惜遇见，陪伴在身边，有你的我。路再远也不怕，每一个刹那，每一朵泪花，岁月的童话。这世界再大，它不过牵挂，爱不过一句话。我们走过告别，才更珍惜遇见。穿越这风雪，路尽头有家。这旅途再远。我长得很坚持。坚持？啥坚持啊？当导游。啊，当导游。
接受，只